这是 Graham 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一，第十二首诗，诗名《梦李白》，二首之二，作者杜甫。浮云终日行，游子久不至。三夜品梦君，请亲见君意。告归长局处，苦道来不易。江湖多风波，舟楫恐失坠。出门搔薄手，若负平生志。冠盖满京华，斯人独憔悴。孰云往恢恢，将老身反累。千秋万岁名，寂寞身后事。晚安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